开始吧。哎呀，现在记者会现场真是十分的混乱了，甚至有主人被打，一路打到记者会现场外面。至于画面到底怎么一回事呢？让我们看看右边的连线报道。你嘴好臭啊！地位无能。不要跑！すごいね。没错，大概就是这么一回事了哈。如果记者会现场有任何最新的发展的话，我们会持续的为您做追踪报道。至于这整件事情到底为什么会这么的可怕呢？我们现在邀请到一位从事新闻工作长达3天 ，AKB48粉丝长达10年4个月，现在担任没有薪水的节目小帮手的奶油来到现场，为大家解释整件事情的来龙去脉。奶油你好，你好，主播，电视前的观众，大家好。根据线报，事发当天，被害人说他当职务罚站累了，想要出门买杯手摇杯来犒赏自己一番。没错啊，职务偶尔想要出去走走也合情合理嘛。完全没有问题，但是他其实不只是出去买杯手摇杯这么简单哦。关于这件事情，我们之后再做详细的解释。哇，原来这整件事情还是一起诈欺案啊！对，我想事情并不单纯哦。我们从资料中可以发现，被害人焦姓职务，他的全名叫做焦白水，到底是什么来头呢？让我们一起来深入他的身家背景。没错，让我们欢迎下一组餐桌上的美人腿焦白水。大家好，我们这组的主题是餐桌上的美人腿茭白笋。我是李翔宇，他是苏家宏，他是黄佑。茭白笋一直以来都受到许多人的喜爱，尤其烤后的茭白笋鲜美多汁，是烤肉架上的常客。虽然称为美人腿，但将茭白笋剖开之后，会发现里面有许多的黑点。不知道的人或许会怀疑这些茭白笋是否遭受菌种的侵害而形成腐坏，但事实上，这种菌种非但不会侵害茭白笋，反而是茭白笋形成的主要原因，而这种菌就是菇黑穗菌。接下来我们将针对菇黑穗菌以及茭白笋进行进一步的介绍。研究的内容包括茭白笋的介绍、菇黑穗菌的介绍、茭白笋的营养价值以及台湾种植面积概况。茭白笋又名茭白、加德笋、菇，市场上最常见的别称为美人腿，属于禾本科枯属，为多年生树根草本植物。它的高1到2.5公尺，生产期为5到7月，于夏秋2季开花。它的雄花为紫色，雌花则为黄绿色。茭白笋的植株若生长过于强健，会造成菇灰穗菌无法侵入，此时无法使之膨大成为茭白笋，而只会产生雄株。而若茭白笋植株生长不佳，会造成菇灰穗菌过于容易侵入，此时造成茭白笋的黑点过多，会形成黑心、灰焦，导致卖相不佳。茭白笋的生长大致可分为4个阶段。第一个阶段为萌芽期，春天温度回升时，分擘芽、株芽开始萌发，陆续长成新株。一般而言，上部芽较下部芽较早萌发，也生长得比较快。而第二个阶段称为分擘期，当新植株长到具有5片叶时，其基部叶会长出分擘芽，每一新株约可长出10到20片分擘芽。一般而言，早期分擘之新芽才能使之膨大成为茭白笋，而此情况我们称为有效分擘。第3个阶段为孕胶期，即茎的基部开始膨大成为茭白笋之时期。第4个阶段为休眠期，冬天温度降到15度 C 以下，地上部生长停止，此时各短戳茎形成之分株芽以及地下茎形成之分擘芽，二者均于土中休眠。茭白笋形成的过程，春天幼芽形成时，菇灰穗菌的菌丝侵入，在菌丝会分布于整个组织，以茭白笋养分维持生长、扩张，形成菌腔。菌丝会分泌植物荷尔蒙，诱使茭白笋形成异常形成层，促进细胞分裂，造成细胞增生肿胀，而膨大成为我们所吃的茭白笋。到了夏天，茭白笋的茎里会形成许多空洞，菇灰穗菌的黑色孢子囊堆会在这些空洞里形成，也就是我们所看到的黑点。接下来交由苏家宏为我们介绍。接下来由我为各位介绍茭白笋的生长环境、茭白笋的历史、茭白笋的品种以及茭白笋可能遭受的病虫害。茭白笋适合生长的温度大约落在摄氏的20度到30度之间。
土壤以富含有机质为佳，且呈现微酸性，大约落在 pH 值5.5到6.5之间。排水良好也是促使茭白笋生长的环境条件之一。因此，只要在排水良好的湖泊地区，都可以看见茭白笋生长，都是茭白笋可以生长的良好地点。因此，具有干净水源的南投埔里被称为茭白笋王国。茭白笋分成3个品种，第一种是青壳种，第二种是白壳种，第三种是赤壳种。青壳种顾名思义，在笋鞘边端会呈现绿色。青壳种是3种之中体积最小的，但也是最常见的，多半是在南投埔里被种植。第二种是白壳种，白壳种虽然叫白壳种，但它不是整株茭白笋都是白色的，它一样在叶鞘边端呈现绿色，但是没有青壳种这么的明显。植株大概是中等，品质中等，多半在9月时会被采收。第三种是赤壳种，赤壳种的体积相对3种来说是最大的，品质也说是最好的，但是它却是最少被种植的。再来是茭白笋的历史，茭白笋其实很早之前就有被种植的记录，大约在公元前3到2世纪就有被种植的记录。可是当时茭白笋并不是以茎部作为食用部位，而是它和水稻一样会结穗，而这些穗就是我们现在所生的钴米。而钴米跟稻米差别最大的地方就是钴米为黑色长条状的米，目前以加拿大的钴米最为有名。这种原产于中国的植物分布其实很广，南到广东，北到黑龙江都有它分布的痕迹。而我们现在所使用的茭白笋茎部，最早被记录食用是在李时珍的《本草纲目》中，被记作茭白，因此茭白笋的茎作为食用部位，大约有400多年的历史了。接下来介绍茭白笋可能遭受的病虫害，第一种是锈病，锈是生锈的锈，我们可以从这里发现，既然它叫锈病，代表说它在成熟的叶片边端会呈现红色斑点状，就如同生锈一般。第二种是基腐病，基腐病多半发生在排水不良的地区，使细菌侵入并蛀食，使其呈现中空，又呈黑青或烂头，会散发恶臭。第三种是癌化病，癌化病多半发生在还没有完全成熟的茭白笋身上，借由芽虫传播这种疾病，使其于黄化且无法生长。这张图上面显示的就是锈病，可以看见上面显示上面的斑点如同生锈一般。这张图是基腐病，可以看见中性呈现黑色且会散发恶臭。接下来是纹枯病，纹枯病多半也是发生在成熟的茭白笋笋叶上，会呈现墨绿色的水质状，逐渐扩大，影响茭白笋的生长。最后一种是一种害虫，叫做蛾花鸣虫，它在幼虫的时候会钻入茭白笋的茎中，且将其蛀食，使其呈现中空并无法生长。接下来这张图是蛾花鸣虫的成虫的样子。所以我们有一个问题，茭白笋到底是好菌还是坏菌啊？对茭白笋来说，它侵入茭白笋的茎部，使其受害部位肿胀，因此对茭白笋来说，它是一种坏菌，因为它干扰它的生长。而对我们来说，它形成的我们可以食用的茭白笋，因此对人类来说是好菌。接下来由黄月佑为我们介绍菇黑穗菌。接下来又为各位介绍菇黑穗菌。菇黑穗菌又称菇黑粉菌、茭白黑粉菌，属于单子菌门黑粉菌目黑粉菌科黑粉菌属。将它放在显微镜下观察，形状为红棕色圆形，带点细刺。黑粉菌属除了菇黑穗菌以外，同属的还有燕麦伞黑粉菌以及玉米属黑粉菌。茭白笋的营养价值，它的热量低，每100公克里面只有22大卡。富含水分100公克里面有93.5公克都是水分，因此很受到减肥的人喜爱。在中医学上，茭白笋属性甘寒，因此在炎炎夏日吃不下饭的时候，吃点茭白笋有助于开胃。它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A、C、E 以及钙、磷、铁等矿物质，可以帮助新陈代谢，维持身体机能。而钾含量高，则可以帮助高血压患者控制血压，糖尿病患者也很适合食用。至于菇黑穗菌，研究发现对人体不但没有坏处，反而还能抑制硬骨细胞的流失，预防骨质疏松。从以上几点来看，茭白笋为营养价值极高的作物。全世界种植茭白笋面积最大的国家为中国，种植面积超过10万亩；而在台湾，种植面积大约2013公顷，收获量大约45353公吨，主要分布于南投县埔里镇，占了全台87.7%。而新北市三芝区、金山区、桃园市龙潭区、宜兰县礁溪乡皆有零星分布。
除了内销以外，茭白笋也会外销到其他国家，例如埔里镇农会每年出口大约45到50万公吨的茭白笋到日本。而我们的故乡彰化也时常和南投县政府一起合作举办美人推节等活动，推广茭白笋这项农作物。这是2008年美人腿节活动的照片，这是2015年。接下来做结论。那么微小的骨灰碎菌竟然让茭白笋产生这么巨大的改变，因此我们认为生物的世界是多彩多姿、充满惊喜。茭白笋有青壳、白壳、刺壳3种。我们希望未来能出现新品种，除了变得更脆、更鲜甜以外，更希望能减少黑点的数量，避免不知情的人认为是腐坏而丢弃，造成食材浪费。因此，如何减少黑点的数量，使茭白笋成为真正的美人腿，是接下来可以往下延伸的主题。刚才报告有提到，茭白笋会受到许多病虫害的侵扰，防治这些病虫害，大部分的方法都是使用化学药剂。如果能使用像是稻田压等生物防治法，除了能够减少病虫害的侵扰，更不会有化学药剂残留在茭白笋上面。对讲求健康的现代人来说，茭白笋必能受到更多民众的喜爱。除了病虫害的侵扰，茭白笋也会受到天灾的影响。农民辛辛苦苦的耕种，才换来一根根翠绿的茭白笋，所以我们应该要珍惜，不随意浪费食物。我们的报告到此结束，谢谢大家。而距今死亡时间超过240个小时的植物尸体，仍然有完美漂亮、清新酥脆，也是一个疑问哦。没错，这里就直接是一个问号喽。而现在纪念推现场又有一些骚乱，那我们现在立刻连线到记者推现场，来看看发生了什么事情。模糊焦点，未秒视频，防腐剂绝对没有问题。没错，绝对没有问题。我们每天吃的泡面里，还不是一大堆防腐剂？没错，一大堆防腐剂。但是吃了这么久，我们还不是一样好好没事，对不对？没错，以上就是立委的言论。为此，学者团体则猛烈的批评提出2项的声明：一，原本直指立委国中并没有毕业，现在的下修为国小没有毕业。而第二点，对于立委分不出抗氧化剂以及防腐剂的差别，团体则说：我阿嬷都比你强啊！叫你阿嬷来啊！立委回应：叫你阿嬷来啊！团体回应：为了预防第2位立委的出现，以下为阿嬷的连线报道。让我们欢迎下一组永垂不朽抗氧化剂与防腐剂之间的探讨。大家好，我们是永垂不朽抗氧化剂防腐剂之探讨。我是林官，我将与我的组员许云成为大家报告。我们的指导老师是陈永昌老师。我们的动机起因于一次聆听新闻报道，得知市面上有许多食品都添加了过多的防腐剂，而有些食品所添加的量甚至超过合法用量的10倍、20倍。而我们不禁怀疑，这些含有过多防腐剂的食品被人类吃食下肚之后，会对人体产生怎样的影响？又有鉴于有些泡面都明载标示着绝无添加防腐剂，透过阅览泡面的添加剂，我们发现的是抗氧化剂取代了防腐剂。以下皆由我的组员许云成为大家报告抗氧化剂。抗氧化剂这个名词主要可以运用在食品和人体2个范围内。食品的部分主要是可以延缓食物因为氧化而变质，人体内主要是可以代替细胞与自由基产生反应，进而保护细胞。促使抗氧化剂运作的导因自由基。自由基它是一种不成对电子的物质，例如 OH 负羟基自由基。由于它处于一种不稳定的状态，它会去抢体内其他细胞的电子，来让自己变得稳定。而体内其他细胞，它们一方面会受到损坏和凋零，另一方面由于自己变得不稳定，就会变成新的自由基。这样子恶性循环下去，就会导致自由基连锁反应。自由基带来的结果，皱纹、老化是前面提到的，因为细胞凋零造成的。而白内障是因为我们眼睛的水晶体受到氧化之后混浊、硬化、变白造成的结果。而癌症是因为自由基连锁反应造成的恶性循环。心血管疾病是因为人体里面有一种叫做低密度脂蛋白的物质，
这种物质受到氧化作用之后，会附着在血管壁上面，进而造成心血管的阻塞。抗氧化剂作用的原理，因为抗氧化剂的氧化力大于人体内的细胞，因此在细胞与自由基产生反应之前，抗氧化剂就自己已经先参与反应了。这样子可以防止细胞体内的细胞不要受到氧化而损坏。抗氧化剂常见的种类有维生素、矿物质、酵素、生物类黄碱同型。其中，生物类黄碱同型的抗氧化剂常储存在葡萄相关的食品里面，所以现在市面上有一种保健食品叫做葡萄籽，就是这样来的。另外，因为维生素型的抗氧化剂最常见，所以我们特别提出来探讨。维生素 C， 它是水溶性的，可以随着血液代谢到全身各处，因此它的氧化效果特别的强。另外，像是维生素 E， 它是脂溶性的，维生素 E 主要可以防止脂质过氧化反应，常用在现在的泡面里。另外，因为维生素 E 是脂溶性的，它没有办法随着尿液代谢出去，因此当它变成自由基产物之后，维生素 C 会来还原它，让它变回维生素 E， 而自己则成为了维生素 C 自由基的产物。但是因为它是水溶性的，可以随着尿液代谢出去，因此不会对人体造成太大的影响。接下来是食品抗氧化剂的部分。首先为大家介绍一个食品氧化的例子——苹果变黄。苹果变黄是一种叫做多酚与多酚氧化酶的物质，它们结合作用产生的结果。这两种物质原本是会被细胞间隔开来的，但是我们切水果的时候会把细胞间隔给切断，而这两种物质就会产生反应。这种反应又称为合变，是典型的氧化作用。抗氧化剂作用的原理主要是可以代替食品与氧反应，与前面提到的人体抗氧化剂是一样的。它的氧化力大于食品，因此在食品与空气分子接触氧化作用之前，它本身就已经先做氧化作用了，所以它可以防止食物变质。常见的种类有维生素 C、维生素 E、GBHT 等等不同的物质，而现在卫生署检验过后合法的总共有25种。含抗氧化剂常见的食品，例如泡面。泡面，因为现在的食品包装上才会写绝无添加防腐剂这些字眼，所以我们去做研究和调查，发现泡面的面条本身确实没有添加防腐剂，因为防腐剂主要运用在半干性，像是蜜饯、豆干，还有易发霉的食品里面。但是泡面的面条油炸之后是会形成完全干燥的，所以不需要添加防腐剂。但是相对的，它含有抗氧化剂的成分，例如维生素 E、GBHT 等等不同的物质。那既然泡面没有添加防腐剂，就我们的认知而言，为什么大家还是会说泡面不能吃太多呢？有各种不同的因素。那我们以 BHT 来提出探讨。BHT 它是防止食物酸化的安定剂，也就是一种很强的抗氧化剂。当我们把泡面的面条拿下去油炸的时候，原本储存在油脂里面的 BHT 会随着油脂附着到泡面上面，因此泡面含有大量的 BHT。而在高油脂食品中常见 BHT 这种物质，所以除了泡面以外，像我们常吃的洋芋片也含有大量的这种物质。那它是否致癌呢？其实它还是一个有争议性的问题，但是已经根据科学研究证实了，它会造成肠胃炎、恶心、呕吐等种种状况的发生。另外，像是麦当劳在1986年以后已经停止使用 BHT 了。以上是抗氧化剂的部分，接下来由我的组员林冠安为大家介绍防腐剂。苯甲酸的发现开始是在16世纪，首先有一个叫 Nostradamus 的传教士描述了苯甲酸的甘油作用。接着在19世纪才有一个叫 Sadowski 的化工专家发现了苯甲酸对真菌具有抑制效果。而根据台湾卫生署的规定，我们有24种可以合法添加的防腐剂，最常被使用在食品和保养品当中。它的原理如果不是氧化还原，就是抑制微生物在食物上增长的速率。而我们这边主要介绍3大种，分别是苯甲酸、己二烯酸，也就是山梨酸和亚硝酸盐。苯甲酸的化学式是 COH7COOH， 它在人体内会先被简单的代谢成，会先与甘氨酸结合，产生一种中间产物，再转变成马尿酸，随着尿液排出体外。而这些过程是经过科学证实是8到15个小时内可以排出的。
因此苯甲酸在人体内待的时间少，对人体的伤害也是微乎其微。而它又会受酸碱值的影响，也就是说它的苯带个羧酸根，因此它是属于未解离型的。它在医学上也有治疗足痫和香港脚的作用。苯甲酸它具有一定的风险，因为它有可能和维生素 C， 也就是抗坏血酸产生反应，它可能会被还原成苯。因此，在日本和一些欧洲国家，他们的法律有规定，苯甲酸不能添加在含有维生素 C 的果汁饮料当中。三磷酸的 IUPAC 命名为2,4己二烯酸，因为它含有一个直线型的碳链，所以它在胃里面会被简单解离成二氧化碳 CO2 和水 H2O， 它对人体是几乎没有任何伤害的。亚硝酸盐它最被广泛的运用在加工类食品当中，但是矛盾一点是，具有蔬菜平均硝酸盐含量其实远远超过台湾对加工类食品可以使用的合法剂量。因此，我们认为，防腐剂的添加最关键的其实是剂量的多寡。以苯甲酸为例，苯甲酸最高效率使用量是0.01m， 就算添加过多，对效果也不会有显著的增加。倘若我们为了某些缘故没有做好食物的防腐保存，那将导致使用者食物中毒。因此，我们认为防腐剂在这一块对人类的贡献是利大于弊的。这就是我们的报告，谢谢大家。没错，以上就是我们2组报告，分别是餐桌上的美人水、茭白水以及防腐剂和抗氧化剂的勘察。对以上这2组，请问在座的各位有没有人要提出建议或者是指教的呢？左边这边有。请问一下，就是有关茭白醇的部分，就是它除了那个菌丝，就是那个锅灰菌，它除了会让颈部膨大之外，还有对植物产生其他不良影响，像是影响它生殖之类的吗？主要是锅灰菌是受茭白植株生长的状况影响。所以它有对它繁殖那些原因。不良的影响就是，它是指茭白醇植株生长不佳以及生长过于常见的情况下，茭白醇侵入，锅灰菌侵入而造成茭白醇的状况，会因茭白醇生长状况不同。好，那请问还有人有其他问题吗？那我讲一下那个刚刚学弟问的那个问题，他说可能会影响生殖情形，是因为茭白醇如果被锅灰菌侵入的话，它会形成雄株，雄株就是简单来说跟雌株不一样，雌株的话才能开花，如果是雄株的话就不能开花，这可能是刚刚那个学弟。虽然称为雄株，可是茭白醇为雌雄同体，它是雄株会开花，雌株是会发展成茭白醇。请问一下，那个锅灰菌是要自己放入水中，还是水中里面原本就有？其实应该是原本水中就有的，因为如果人们不知道锅灰菌会使茭白醇的茎部膨大而形成茭白醇的话，那第一株茭白醇就不会出现了。是啊，还有。
同学辛苦了。那个我要问的是那个，不是你们说青壳种是那个最多种植啊，对不对？对。对啊，你说刺壳种是品质最好、更多最大的嘛？对。那为什么不要通种刺壳种就好了呢？不是种更多钱？当然是有原因的。对啊，所以我问。刺壳种比较少被种的原因是因为它的环境的它对环境的要求比较高一点，因此不是每个地方都种得起来。所以在南投埔里虽然有种，可是产量其实不怎么高，所以以种青壳种经济价值会最高。所以当然农民会采用种植青壳种的方式。好，谢谢。好的，因为时间关系，我们只能再接一组问题哦。有人谁有问题？那个，请尽量不要连续问。就是碍于时间的关系，所以我就暂时先只问一个问题，然后剩下我在休息的时候再继续问。我要针对那个抗氧化剂以及防腐剂在探讨这组研究。首先我要问就是，请问一下，自由基它说会使身体里面细胞失去电子，进而引发癌症。那请问一下，这种方式跟我们平常所熟知的说，癌症是因为细胞不正常增生所导致的，那中间的差异在哪里呢？谢谢。就是我们提到的那个癌症是部分的癌症，并不是所有的癌症都是这样形成的。我们提到的部分癌症像是皮肤癌就是这样造成的。可是因为我们研究的主题是抗氧化剂，而不是癌症，所以没有办法确切的回答你哪些癌症是这样造成，哪些癌症不是这样造成的。好，谢谢。然后再来就是在，好，谢谢。好，谢谢你们，谢谢。那个小春老师想要问我们对，要再留一些时间。那个，他讲的是造成正常细胞癌化的过程，是那个自由基电子。好，那你刚刚讲到是不正常细胞的增生，但是已经变成癌细胞之后，它大量的增生。好，那个区别在这里，谢谢。好，谢谢小春老师对我们的提示。非常谢谢台下的同学为我们回答，还有台下的提问。那我们接下来继续的翻转。好的，欢迎回到节目现场。现在如预定时间，我们现在转而注意到我们金城大学主修舞蹈系、辅修地质系之超坚强实力7人舞团的动态哦。他们现在已经如预定时间来到我们惩罚现场跟以及巡回的动作。在我这里很荣幸邀请到舞团的代表来我们说几句话，之后再为你们继续追踪案情的发展。怎么又是你啊？哦，不看也不知道。跟你说，虽然没找到宝贝，不过我已经加入他们了呢。而且，你还敢说看一段关系？原来你也有参与卡。你是说？我说完，旁边敲不进。